开始倒数了。开始火树银花。美丽华在哪里？美丽华那边也有。美丽华这角度，那边呢？没有，你就点哪一个？这边清楚。现在烟雾太重。看来美而市的方向是迎风面。对啊。闪烁闪烁。这叫做花几千万看钱在飞这样，一瞬间钱在飞，跟着烟飞出去。哇！我看到很多很多小朋友。对啊，看到很多钱在怎么这么飞走。很多蓝雀在飞。对。没了，还有。这次，上次是几分钟？你记得吗？我其实没有在记他几分钟，因为他每次报的描述跟我录完的描述都不一样。好远，这有点像我在大稻埕看的。是吧？很大一片的。
大声的声音，就是听得到。谁在那边喊放我那个5分钟，5分半左右。应该是5分钟的样子。